我觉得抖内是一个很不错的选择，3600也是一个很棒的数字。最后有成功上岸下船吗？我不确定我能不能成功上岸，或我该下船吗？为了成功吸引那位主播的吸引力，我该抖3600让对方知道我的存在吗？该吧？我觉得你可以试试看啦。我不知道你说那位女主播是谁，但是如果就是你只是想要抖内让对方知道你的存在的话。